22章1到17节。单数节我来念，双数节我们弟兄姊妹一起来念。耶稣又用比喻对他们说，第二节：天国好比一个王为他儿子摆设娶亲的宴席，就打发仆人去请那些被招的人来赴席，他们却不肯来。第四，王又打发别的仆人说：你们告诉那被招的人，我的宴席已经预备好了，牛和肥畜已经宰了，各样都齐备，请你们来赴席。那些人不理就走了，一个到自己田里去，一个做买卖去。其余人拿住仆人，凌辱他们，把他们杀了。第七节，王就大怒，发兵除灭那些凶手，烧毁他们的城。于是对仆人说：席宴已经齐备，只是所招的人不配。所以你们要往岔路口去，上去，凡遇见的都招来赴席。那些仆人就出去，到大路上，凡遇见的，无论善恶，都招去了来，宴席上就坐满了客。王进来观看宾客，见那里有一个没有穿礼服的，就对他说：朋友，你到这里来，怎么不穿礼服呢？那人无言可答。于是王对拾换的人说：捆起他的手脚来，把他丢在外边的黑暗里，在那里必要哀哭切齿的。因为被招的人多，选上的人少。好，我们今天的经节就到这里，我们接下来时间我们交给我们牧师。大家平安。平安。今天选定这一段经文，耶稣说：“天国就像什么？”各位，我希望我有系统的跟大家来探讨。耶稣整个信息的中心就是上帝的国度，而且有一天你我们要被带领进入这个上帝的天国。到底这个国度，未来的国度长得什么样子，像怎么样？我想耶稣他有许多的用比喻来说明。为什么要用比喻？因为天国的事很遥远，天国的事很奥秘，很难懂。你我们没有去过，去过的人都没有再回来了，对吗？所以没有人可以告诉我们。但是耶稣说：“我从上帝那里来，我知道天国的事。”所以耶稣一次又一次用比喻，比喻就是用我们眼前看得见的、具体的，来说明那看不见的抽象。OK， 知道这个比喻的用比喻的目的吧？用眼前的、看得见的、具体的东西，要来说明遥远的、抽象的、我们看不见、摸不到的一个真理的画面。那不是你我可以现在可以接近，但是他把它拉到我们的现实面。耶稣说：“上帝国就像一个王为他的儿子要办理一个婚宴，像王为了一夜王住办婚宴这样的这个举动，对王室来说重不重要？重要。重要。你认为王室在为他的王子办理这个婚宴，他会庆菜吗？庆庆菜菜吗？你认为要办理这个婚宴，每一个人都能够参加吗？不是，他一定有限的名单，有限的邀请函。这一次蔡总统就任，我也是有这个机会受邀在现场，那都要有贴纸，那要有名单，进去要被搜身，所以那都是。一道的手续 ，OK， 哎，我很高级，我们啊，
OK。天国好比一个王为他的儿子摆设娶亲的宴席，就打发仆人去，请那些被招的人来赴宴。谁是被招的？就是那一些歹行许的天外，对不对？事前已经收到了邀请的帖子，哪一些人会收到这个帖子？我刚刚说了，身份在王的眼前一定是比较 VIP 的，是比较贵重的这一些人士，他们收到的这一些喜帖。问题是喜帖日期近了，时间到了，几个桌顶遐无几个人，还有那么多的空位，所以王再一次打发仆人去，请那一些收到帖子的人来呀，来呀，兵来呀。但是这里说，那一些人愿不愿意来？有许多人不肯来，有许多人不肯来。注意哦，天国就像这样子，天国就像一个王为了伊的儿子要娶亲摆宴，发出了帖子，发出了通告，发出了邀请，时候到了，有人不回应，天国就像这样子。然后上帝有没有放弃？有没有？没有放弃，啊，一而再，再而三，请差人来做邀请的工作。好，来，啊，怎么去？然后王的仆人去告诉客人说，王的宴席已经摆好了，公牛跟肥畜都宰了，一切俱备，一切都俱备，意思是 everything is ready。王室那一边 is ready， 问题是人啊，你在哪里？贵宾啊，你在哪里？贵族啊，你在哪里？原本你们在王的眼中，你们都是重要的人士，但是你现在在哪里？一而再，再而三，从王室那里来的请帖，从王室那里来的邀请呼吁，人啊，你现在在哪里？天国那里一切都预备好了，日期满了 ，OK， 一而再的邀请，一而再的拒绝，这是问题。所以到最后呢，王就说了：“你刚刚传好啊，行动哎，你不接派你呢，不然怎？赶快再出去，因为都已经预备好了，该杀的。”该煮的都做了，人没有来，东西没有吃会坏掉，赶快到街头巷尾去，不管有没有接到帖子，只要见到人就赶快把他抓进来。最后连什么青年啊、白开啊，各种身上有各种残疾的了，管他有什么麻风病的了，管他是不是妓女的儿子了，通通来，通通把他抓进来。各位，耶稣说，天国就像这样子。你有没有办法进入到这耶稣的上帝国？你有没有办法进入到以前被认为哪一些人才有资格成为上帝的儿女？以前好像刻板印象，有哪一些人才能够进入教会？以前好像刻板印象，我们有福教会的长老执事要服侍的人一定要穿西装。以前好像我们对一些事情都有一定的概念，要当一些教会领导者的一定要上过什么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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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然你什么都没有资格。最近我遇到一个我的学弟，
我们大家都认识的一个牧师，他暂时休息，他进入一个大型的教会，那个大型的教会他重新谦卑自己，想要去做一些训练，而且那个教会告诉他，你从今以后你不是牧师，从今以后你就是一个组员，我们跟你的关系，你就是纯粹一个 student learner， 一切从中从头来，所以小组长怎么告诉你，你就一切都听话。他挣扎了好一阵子，最后他继续去，好吧，你怎么要求就不是牧师就不是牧师，够了。你说要进入我们这个系统，一切要按照我们的规矩，一切要进入我们的制度，一切要进入我们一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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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小组长都比你还大，没有关系。耶稣说上帝国是什么？上帝国的身份是什么？各位，他在这里说，第一批都是给那些优秀的，第一批好像都是给那一些受过社会上非常肯定的、学位很高的、有权势、有地位、有名分的。这不是台湾的社会吗？只要你当了市长，只要你当了县长，你就能够成为庙里的什么？主委。一定要有身份的。有一天牧师当了总统之后，县长、市长之后，每一个县市的要那个神明要开光啊，都要由牧师去为他点睛。意思是，在这一些你可以看到，你可以看到所有的宗教，他们被邀请进入的，都是那一些上流阶级的。有一些地方是你能不能进去的，对吗？有一些地方是你人不能进去的，因为你人的身份是有别于男人的，你人是男人的肋骨的人，所以你人只是次级品。你注意看，上帝在耶稣基督的上帝国的里面 ，no， 贵族在哪里？那一些上流在哪里？我告诉你，多少时候你可以环视一下四周，那么多优秀的基督徒的子女，优秀的上流的，上帝在借着上帝的爱、上帝的恩典，让一些人一直往上爬，爬了上成为上流阶级之后，他们就离开了上帝的宴席，离开了上帝的国度，对吗？所以这个上帝国的宴席，耶稣说上帝国的比喻，上帝的国就像什么？就像这个。他在这里说，解释出来的上流阶级在哪里？好吧，只要你们蔑视这样的恩典邀请，从天国的王那里出来的爱跟呼召，那么你们就不配吧？现在恩典转向哪里？街头巷尾，不管你是什么样的身份，不管你现在是忧郁症，不管你现在是摆摊去请喜乐宝宴，不管你是什么样的瞎眼的，就像台中的慧明，你任何你是一个虎优啊，不管你现在你是谁，只要在这样的恩典的呼召邀请之下，你愿意进来，你都可以进来。这个。这个碎碎的家，碎碎的家，现在这个邀请变成给众人，不管你是谁，只要你愿意，不管你是谁，只要你肯，你心里有一份诚恳的心说，谢谢谢谢，我愿意，谢谢谢谢，竟然王的邀请临到我。哎呀，何等的难得，何等的可贵，竟然就像我这样一个贫困的人，一个堕落的人，一个曾经是犯罪的罪犯，
一个曾经像我这样子不洁净的人，竟然这样的邀请今天也临到我，何等恩典，何等大爱。各位，这在这个阶段已经在说明了，现在这个天国的邀请借着耶稣基督的十字架，他已经把这个天国的门给打开了。所以从耶稣以后，这个上帝的国已经给万民的，只要你愿意，只要你说谢谢你主，我愿意，谢谢你主啊，我期待，那么你都可以进。所以各位朋友们，我们都是这一波的，我们都是这一波进来的，对不对？我们都是这一波在耶稣基督之后，不然以前上帝是犹太人的上帝，上帝是属于那一些上流的，凡有割礼的人才是上帝的选民，其他的都不是。但是到了耶稣以后，耶稣把这个救恩的门给打开，没有关系，出去到街头巷尾，只要他们听到这样的邀请，愿意来的都来，都进来。现在又进入另外一个，有那么多的人在我们之前已经接到了天国的请帖了，但是他们现在都没有在我们的现场。有那么多的人，当耶稣的时代，法利赛人老早就借着摩西的律法Torah， 他们认识了这位神，但是他们有一套，他们制定了一套属于他们自己的宗教礼仪，他们制定了一套他们眼中的一个所谓的上帝，上帝的所爱，上帝所不爱，然后他们高举了他们认为，就是说安息日应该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他们认为每一个上帝的子民都应该守什么样的戒律。结果当耶稣来的时候，耶稣处处受限，耶稣无论他的言行举止通通犯了他们的法规。各位，耶稣是从上帝那里来，他知道上帝国的事情，结果来到世上，进入人的制度、人的团体之后、人的宗教里面，耶稣反而成为一个处处犯忌的人。那是为什么他被挂在十字架上？到底谁是我们的上帝？各位小心，我们在那个共产党说人不要信宗教，因为宗教就是什么，宗教是什么？人民的鸦片。人民的鸦片。真的，各位要小心，当我们用你的精神时间把你赚的钱又奉献十分之一的时候，假如你心里的对象错误，假如你虔诚跟随的那个错误，你的一生的付出是枉费的。我们在这里看到耶稣，他给我们一条路，他说我是道路。所以我们如何借着耶稣走的这一条路，所开的这一条路，我们跟随他的脚中行，我们一直要跟着他，跟着他走到上帝的面前去。所以请我们用一点心，大家一起来感谢神的恩典。现在我在提起的是，在耶稣的时代，法利赛人他们没有办法接受耶稣所传的这个上帝国，他们以为上帝的国是在他们的手中，
他们认为上帝把那个天国的钥匙交在他们的手中，所以他们可以裁判裁决，你这一个人是清洁，你这一个人是污秽的，你这一个人是属于上帝，你这一个人不是，你没有资格。他们手上握着那个裁决权，耶稣就是被判，他们判你是亵渎上帝的，因为他们把自己当成上帝。我很担心这个世界上有太多太多的宗教人，他们握着那个天国的钥匙。不，今天天国的钥匙我们都要交给上帝，没有人手上可以有上帝给的钥匙，因为最后的裁判都由上帝来，对吗？所以有一天假如不幸王进才牧师骄傲到认为他是一个伟大的牧师，我突然发狂中风般的对你说，你这一个人你该下地，你就看我一下，你发疯了吗？你是谁？你手上有上帝的钥匙吗？上帝把钥匙交给你吗？或者是你已经骄傲到把自己当作上帝了？我告诉你，这个世界上没有人，没有一个人可以跟你说你是不属于上帝的，你是上帝所不喜欢的。 No， 在耶稣的要求里面，每一个人 You are so welcome， You are deeply welcome。 OK， 我想这是在上帝的国度改变里面，我们要不断提醒自己。现在问题是，但有一天真的我们的家在上帝的恩典里面走过之后，上帝真的爱我们，他会用奇妙的恩手一步一步的引导我们，让我们一代又一代哪一天哪顺利哪一天哪天空告诉我们，担心的是那些亨通之后的人，他们就一代一代离开上帝，这是我担心的。所以我说我们环绕我们，假如你的阿公阿嬷是基督徒，看一看你的阿伯阿姐阿姨阿哥，现在只剩下几个人在教会，那一些贵族们先拿到邀请的那一些人很多都离开了，这是上帝国的比喻。哇，哎呦，对，哎，他不听我的话。OK， 谢谢。所以我说，这是一个极大的恩典。今天你我能够坐在十字架宝座前，真的这是一个极大的恩典。请你跟我们一起好好珍惜这样一个上帝国的邀请。问题来了，在这里有一个很奇怪的事情啊，这一段很刺眼，这一段很刺眼。我不知道你以前读这一段经文的时候你怎么看，我们一起来读一下，从十一节到十三节。来，国王出来会客的时候，看见一个人没有穿喜宴的礼服，就问他，朋友，你到这里来怎么不穿礼服呢？那个人一脸不答，国王就吩咐侍从把他的手脚都绑起来，扔到外面的黑暗里，在那里他要哀哭咬牙切齿。哎，你们觉得很奇怪？讲国王出来的时，因为国王总是要出来巡巡的，现场巡巡的，伊是主人嘛。啊，今日巡的时，国队发现，哎，这里怎么一个人没有穿礼服？但是你不会问吗？他们是从外面临时被抓进来的，对吗？对。他们怎么有礼服？不是刹那间就从街头巷尾，无论你是谁，就被抓进来的吗？那时候国民党要拜离开中国的时候，在半路上就去抓一些男生嘛，对吗？那突然被抓的哪有礼服可以穿，哪有西装可以穿？
怎么突然被抓进去的？然后就因为他没有穿礼服，就被咒诅，就被赶出。你能够拼凑这样的画面吗？坏，坏。其实啊，我告诉你啊，每一次你读经的时候，遇到困难、不解的时候，你一定要追问。那个真正的信息都在你不懂的地方 ，OK？ 真正的信息都躲在那个背后。那一般的人，你看到这个就觉得不搭调，很奇怪。怎么不合情理，然后我们就放弃了。啊，这个圣经我读不懂，那读不下，然后就，我告诉你，真正的信息都常常在你不懂的时候 的那个点上。OK， 一点就破。事实上，哎，不是从外面邀请了许多不搭嘎的人，特别是半强迫的被强迫进来吗？怎么在这里只有一位？这不是又是一个问题吗？怎么在这里只有一位没有穿礼服？原来在那个背景之下，王宫里面随时都有许多的礼服，所以你一进到那里去，你六块的压缩在压心架，水变成是酒变成水，还是酒水变成酒？水变成酒啊、哦、OK， 那这些也是那几个人出来要先洗脚，对吗 ？OK， 要一定的一个礼仪，所以你要进王宫，一定要先洗脚，然后一定要王宫有他的礼服，因为现在是宴会，所以王宫里面有太多的礼服，随着你的身材，他给你一定的礼服穿。现在问题来了，每一个人进去的，突然被邀请的都穿了，只有一个人没有穿，哎。这又在天国里面的信息又在传递什么？啊，就有人已经因为王国的恩惠，你不配，但是你已经被邀请，你不配的人你被带进来了，要白白的给你这样的一个恩典，白白给你这样的盛宴。天国把这样的爱，把这样的要分享给你，但是你进了，有人进了这一个原地之后，他我行我素，他不管你，反正一个带着旧有的人格、旧有的本性，他在这个圈子里面过，对，那你现在你懂了吧？所以不管你过去是谁。只要你在基督里成为新生命的，只要你在基督里活出基督的样貌的，不管你过去是谁，今后你都是国度里面的贵宾。但是 besides 我有一些人，所以你进到这个被邀请到这个里面来，你的生命不改变，你不愿意把这个天不愿意把你的旧我脱去，不愿意把新的生命穿上去的，即使你现在坐在这里，到时候天国来，你还是一点无份。所以这个信息说，上帝，耶稣说，上帝的国就像这样子。那么，上帝的国还是向世人邀请的、开放的，没有人会被拒绝。每一个人都是 welcome， 所以请拜托，有福教会永远要门是要关的还是要开的？开的。有福教会的是要向任何一个人。有福教会有没有权利去阻挡有谁能来，有谁不能来？有没有这个权利？那么我问你啊，有一个私生子在我们当中。会因为他是私生子，你有不一样的眼光看他吗？能不能？今天有一个人他没有洗澡，他穿了一个很奇怪有味道的衣服来，你会越做越靠近他，越跟他聊几句话，多认识他，坏，
还是你闻到那个味道就越走 越走越远。今天有一个性别跟我们不太一样的人，他的性情像跟我们不太一样的人，你知道你会说教会不欢迎你吗？不，教会是属于耶稣基督的教会，教会是上帝的家，每一个人都应该受邀请，不管你是谁。感谢主，我也是在这样的背景之下被邀请进来，所以我们每一个人要有这样的心思意念，你没有上帝国的钥匙，你没有权利对人说你得救了，你不能得救。我们都战战兢兢的在这个国度里面享受上帝的恩典，直到有一天我们每一个人都站在上帝的面前，希望他对我们每个人都说，你是又好又敬重的仆人，你就脱去了你的旧衣，穿上耶稣基督的新生命，你很有上帝的形象。哎呀，太棒了！过去、现在跟未来，盼望我们每一个人真的能够活在上帝新的国度里面。我们一起祷告。父啊，我们谢谢你，真的我们在耶稣基督里看到了你，真的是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爱子赐给我们。谢谢你，在耶稣基督的信息里面，我们看到了什么是上帝的国度，什么是上帝国度的心胸，什么样的人可以真的安然坦然无惧的在上帝的国里面过安然门徒的生活，只是那些愿意脱去旧我，穿上新我，在耶稣基督里真的能够成为转化的新生命的人。谢谢你让我们有这样的机会进到这个天国的宴席里面。我们每一个礼拜天就是一个 party。谢谢你，主耶稣，我奉你的名感谢你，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